看了，可是我没看谁是谁。这边是我，左边是我，然后到我39。加油！加油听吗？没有。好，上去了。站起来！我们继续还是？啊？上面呢？可以吗？走！我这边好，我们换一下，拿冰箱下去啊！等下，对，这样输了下去。好，谁打？两分。现在球在哪？这型感觉就被搞的，对，今天已经没有大了。就觉得这个台上下面很好，我觉得还可爱，对，我觉得还可爱。打起来！走！
不要了，我就说吧。宝宝队，我就正想跟你讲这件事。我刚刚脚呈现一个扭曲的情形。Oh my god！ 他们暂停的越久。没错。加油！
我怎么可以准到这么可怕？我那个男的，虽然我不知道是同一个，反正就他们一组。我感觉随便播就上去了。那老天鹅。好冷哦！我天哪，好冷哦，发抖。打慢，不要打，打慢。不要打。打慢。30秒。别犯规。哇呜呜！后面一个。还有，再把抓一个嘛，不要让他抓进来嘛。你上就查。走。来！哦。对。我挖了。哇，这种有放吗？哦，没有换哦。为什么连他这个口哨都那么弱？不是他，我是在质疑那个口哨，我不是在质疑他。Oh my god！ 又暂停。他看起来就不太像会凶的人。应该还是会打篮球的，感觉他那么随和。感觉系篮都会是一些很意想不到的人。不是系篮，校篮。可是我真的没有办法。反正我也不知道校篮有谁。可是我们系的校篮就是感觉是他是校篮，就觉得对，他应该是校篮。我们校篮也没这几个吧，就郑海中而已吧。还有很多大三大四。哦，真的、我的妈呀！他们拖了，他们打了快15分钟。啊！你看谁的口哨？那是他们漏风。觉得我要迟到。我已经迟到了。加油！国内不真的算白色的，有点白。go！ 哎！
压着人家的手。其实我有点不知道为什么，为什么最后都要一直狂犯规。可是这样人家一直罚，他罚的话就是2分，也有可能5分。哦，他如果不打掉就是2分，就2分就进。好吧。我是觉得我们竟然可以打那么久。我搞啊！什么？他就直接把球这样